艾特那个你想让他陪你很久很久的人来看这个视频。喜欢上一个人分泌的多巴胺只有7个月，也就是说你们的新鲜感也就维持在7个月的时间，之后就会出现多巴胺分泌量下降的情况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有一小部分人觉得在一起时间久了就会越来越平淡。如果你们不仅撑过了7个月，还一天比一天相爱，那么恭喜你们已经找到了自己的今生挚爱，并且你们都是奔着去谈一场健康且正常的恋爱去的。可是总有声音传到你的耳朵里，他们说如果你们走不到最后呢？可你们一直在走，不是吗？那些质疑，那些不安，只会让你们更紧地握住彼此的双手。也就是说，你们早已有了对抗未知的能力。相信我，你们昨日爱，今日爱，明日只会更爱。抓紧彼此的手吧，小手一牵，岁岁年年。